OK， 这个哦，现在你这个情况啦，这个病毒哦，这个情况就是你这个感应器这个整 set 啦，东西坏咯，要换整 set 啦。OK， 换之前哦，我们先要解冻，先 defrost 它的冰啦，然后才换这个东西。OK， 这样现在可以做啦。OK。